Hello， 我是阿弟。Hello， 我是弟妹。好，我们现在人又跑到韩国了， Hi. 各位。那我们这次呢比较特别，我们是来釜山。对，那这次是特别受到 Sony 的邀请呢，我们来参加一个神秘产品的发表会。哎呦，神秘活动哦！我在前面几天，他们很好心的，就是帮我们安排了一些游玩的行程。Hi， 是的。我们现在人在庆和车站赏樱的景点。对，很好的景点。我看到旁边都有非常多樱花，但是他说现在好像还不是盛开的季节哦，现在是有点像是初春，有点发芽的状态，但是也是很漂亮。我还记得我们上次来韩国也是参加一个特别的聚会，还是的。之外呢，我也拍了一支影片，是测试韩国人的英文。对，我们在梨花女大那个地方，没错。哎、欸，你还记得、啊？一下，没错。你不是在旁边那边吃小吃？没有，我很努力。你根本没有在帮我的时候，我一个人拍耶，我很用功。好，所以这次呢，我们一样。想说在釜山比较特别的地方，欸、跟首尔不一样、欸，不一样哦。那英文水准会不会有差呢？嘿，所以我们今天也是呢，会随机的抓路上的路人来去问他一些英文的问题，看他们会有什么反应。对，然后我们待会呢都会用他们这台最新的 A6400 这台相机拍摄。我们之前有的是 A6500 嘛，那这两台最大的差别呢就是 A6400 有这个翻转萤幕，所以我们待会在拍的时候可以随时检查一下构图，看我们在拍的是什么。好，那接下来我们就好好说，马上去找找看有没有什么落单的韩国人可以逼他讲英文。好，就这样做，走，走，走，尴尬。Hi, excuse me. 哎、，Are you from around here? Waku. I was wondering if you're from around here. I'm sorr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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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rry. 哎，他走了。好，我们这次其实不是自己来的，也有一些其他 YouTuber， 但是Ling 跟伊利。好了，刚刚是谁的？他不是真的韩国人，我是啦，长得很像啊，长得很像。徐俊呢？好，我们要认真啊，我们认真要去找韩国人，认真认真。大刀就吧。认真。Excuse me, can you take a photo for us? Oh yeah, in front of the train.Thank you. Is it okay? Yeah, it looks great. It looks great. Hi. How old are you? 2 years old? 1 year. 1 year old? Yeah. 1 year. That's Korean age. Korean age. We're from Taiwan. 2 years ago, we visited. Oh, really? Yeah. Okay. How'd you like it? Did you have any food? Maybe we just.Four days. Yeah, so you didn't stay for too long. Yeah. Okay. All right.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Yeah. Have a nice day. 好，这边有没有庆和站？哦，这里就有一个火车在这里。所以这里之前真的是有火车运行的。你们挡住，你挡到景点。Are you guys from Taiwan? Yeah. We're from Taiwan. From Taiwan. Yeah. Have you ever been to Taiwan before? No, not yet. Is there anywhere else you would recommend us to visit? Near the area? Yeah. What kind of you do you want?Maybe like food. Restaurant, yeah, yeah, food. Kamjatang. What's that? Kamjatang. Is it soup? Pork. Yeah, pork soup. Yeah. Oh, okay, okay. Is it good in Busan? Good. Is there any other landmarks in Busan that like tourists visit? Must go? Taejongdae. Around here? Taejongdae. What's that? Beach. Oh, a beach. Oh, beach. Okay. Free vacation.Free vacation, yeah, free trip. Yeah, yeah. So we take the taxi around. Really? Yeah. Yeah. So tomorrow we're staying still in Busan. And then the day after tomorrow we're going to Seoul. We are going to Busan. Where? Oh, we have. And next time. After this, I think also places with a lot of flowers.Yeah, in Busan. Because I hear it's the flower season. Yeah, like this. Say kimchi. Okay. Thank you, guys. Thank you. See ya. 好的，我们刚刚成功的聊完了两组人，聊了两组，一组第一组是有点像家庭，然后第二组是一个情侣。对。然后呢，我觉得蛮有趣的，都是几乎都是女生负责讲。Hey, 对，女生比较会讲，然后比较敢讲的感觉，而且呢，他们都很热情。对，他们都很热情，超级热情的。他们会在我们没有再多问什么状况下，想要多介绍东西给我们。对，就是一直在想说还有什么东西可以讲。对。
我觉得我不知道哎、欸，不知道是不是首尔跟釜山有这个差别，因为我记得我上次在首尔旅行团里面的时候，就是也可能我问的问题比较是问路，所以他们讲完之后就想走了，对，然后他们可能也比较忙，但在这边比较像是一个度假的地方，所以大家都很愿意停下来，然后跟你交朋友，然后跟你讲话，然后跟你再更多的介绍这附近有的东西，对，聊起来还蛮开心的，对，然后我们最后还就是真的一起合照，两组都一起合照，感觉不错。这边的樱花是偏白色，很美，超美的，哇，好漂亮哦！爸爸来了，来，你要买棉花糖吗？我要买棉花糖。是小孩子吗？我是少女，这是少女，少女要吃棉花糖。Character 1，이다음에바로해드릴게요。我要当小孩子，有一个那个有角色的，他会有眼睛、鼻子、嘴巴。如何？这两天很丑，是不是这两天很丑？马斯蒂达，是不是很丑？生气的脸。舅舅，我要带回台湾了，我不吃了，我这几天就是这样一直拿着它，我要破坏它了。Yeah！ 他不是要实测。好的，我们吃完午餐，现在来到这个地方叫做地黄山，然后有365层阶梯要爬上去，然后好像也是一个赏樱的地方。嗯，所以呢，我们接下来就是先爬楼梯，然后再去找人。谈谈，好哦，Let's go。有人很不情愿。这个地黄山的阶梯呢，总共有365阶，代表着一年的每一天365天。140了，要到了。下面帽子可以拍一下。365。我觉得我们现在拍，有点不明智啊，路人会觉得说，这两个人是在传什么？未来还来问路，还是要去找一下人？来问两个好不好？两组人。Excuse me, can you take a photo for us? 那个，有个。Are you from Busan? Busan? Are you from here? No. You're a tourist. Seoul. Oh, you came from Seoul. You came alone? No. Oh. To travel. Is this your first time in Busan? Oh, by bus? You came by bus. Ah, 고맙습니다 Do you need me to help you take a picture? Thank you. 好的，我们刚刚这样子绕了一圈，找了蛮久的，但是一直找不到非常适合的人。对，因为这边比较是博物馆类嘛，然后来的都比较像是家长带小朋友或者是长辈，所以他们英文能力当然就不比年轻人好。那也还蛮在预料之中的吧，我想。好的，那我们今天在釜山的英文街头实测差不多到这边结束。我们今天其实讲了蛮多 small talk 的主题哦，包含美食啊、名产啊、地标等等。我觉得唯一一个没有讲到的，可能是天气。天气也是一个还蛮好进行小聊天的主题。然后今天也是我算第一次一整天用 A6400 拍摄影片，我觉得这台相机真的还蛮适合，特别是摄影的初学者用的，因为它很多操作都很直观，像包含对焦直接触控就可以了，然后包含有很多自动对焦模式，像主体追焦啊，或者是眼部侦测等等的。 Sony 这次的主体追踪是采用人工智慧技术的辨识功能，可以及时处理影像，更快的对到焦，也可以触控对焦，适合移动状况较多的 Vlog 拍摄。另外拍 Vlog 很必备的 Sony 脚架跟外接麦克风，它也都有支援。手把对入门创作者是必备品。那 Sony 这个脚架还有可以直接支援一键录影。而外接麦克风有一点小遗憾是，它热靴的位置会挡到翻转萤幕，但是可以用其他的配套解决，像是这个麦克风架。所以呢，这支我应该会取代我原本的6500。好的，那我们在釜山这边的行程结束后呢，就即将前往首尔参加 Sony 的新机发表会，那我们就带大家去看看吧。好的，我们现在就来到了这一次 Sony
的新机发表会现场。是，没错。那我们在现在这个现场啊，其实看得到，我这边有实物，然后有很多 Sony 不同相机的展示，然后还有非常多来自世界各地的创作者，对，是有非常多语言在进行交流，没错，是一个非常国际化的场合。所以今天我们主要来韩国的这个目的呢，就是为了现在弟妹手上的这一支，它叫做 Sony RX 0 Mark II。它是一个 Sony 最新出的小巧 Vlog 相机。嗯，那之后我也会在 D-Mate 的频道做开箱试用的心得，所以大家如果对这支相机有兴趣的话，到时候可以去那边看看。好的，我们这次韩国街头实测英文实力的影片就到此结束了。那这哟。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记得要订阅我们的频道，每个礼拜一晚上9点会有新影片。And that's a wrap， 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喽。See ya。See ya。